使用过程中的问题，对解决方案，对解决方案，我要给你这边培训维修，对，想以这个方向。其实你们做的这个叉车是主要是也是以进口为主吗？啊。以进口叉车为主，对德国的一个品牌。是用公司还是？你要搬货，你这你先靠人，我这不在了解吗？对，它是从搬运车和4轮平衡重的那种车型，各种车型就适合去打个比方，你像你这个小地基吧，你要一箱一箱子，那我们就用物流上面的一个搬运车，不就是托盘叉车一下子就能搬起来了嘛？你没必要投资那么大的一个4轮平衡重的叉车。所以说我们卖叉车只是个引流，我们给你做物流方案。当时我搬东西的时候，因为工人搬的时候都很累，我也在考虑这个问题。就是现在有仓库吗？有仓库，但是那个地面呢不是很平衡，不是在平的情况下，可能那种车来回就不太适合。对，所以说我也没找。早晚你要换正规的仓库嘛？我的仓库现在500平也不小。它为啥不平呢？就是它外边跟个路啊，就是它的因为是一个公司的一个大院子嘛，它铺的是那种，它有一个高的一个台阶，你再上去，你来回走可能不是说很方便。它车是在仓库里边开啊？不，你那货是在外边的，把运到仓库里。对，你怎么样从车上搬下来？你可以买那种4轮对解决方案。对，我们就是在咨询你。对，我们根据你的路况。大概大概就这么，就是我到你的仓库来看，我看你这个什么样子？对，适合用的，不是说是个叉车你就来找我买，不是这样子的。其实我们就是给你们解决这个物流上面的方案，也是一个方向。对。然后呢，我今年呢，我也是因为就觉得光做这个地推，光做这个实体店不行。辐射的面太窄了，而且有的人我做了这么多年叉车，有的甚至都不知道。你是一个一个拜访，你一天拜访20个客户，对，随便做个直播几万人看。其实正常我们买的叉车哈，你像一个是我们通过哪，你像五金纪念城肯定是有卖的，可能会再找到一些这种街边的这种卖叉车的这种店儿，对，都实体店，对，也会从网上搜品牌，对。但其实它这种改成类似融资租赁的形式啊，是个大趋势。你现在已经改成租赁了？对，融资租赁也买。持有个买，对你短期的、长期的都可以。因为你买个车坏了，它就趴那儿了。对，你融资租赁的话，你的维修售后都是我们的，你没有后顾之忧。你用完了你就还给他，或者你不用了啊。你看，这是咱参加商会了，咱在一起交流了，你才了解才知道。